Hello， 大家好，我是来自上海北汇的工程师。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如何通过康奥宇中的 Login Block 来实现数据的记录。我们都知道康奥有一个非常强大的分析功能，它可以通过包括 Trace、Graphic、Data、Stack Tracker 等界面来进行总线数据的监控与分析。但在我们实际过程中，我们往往需要把这些监控到的数据进行一个保存。这个时候，我们往往就需要通过我们的 Login Block 模块来实现这个功能。在 Login Block 模块中，我们一般需要进行记录触发方式和数据记录文件两方面的配置。它们路径有两种，一种是 Analysis 窗口下 Environment Setup 窗口。我们新建工程时 Login Block 模块一般是一个默认关闭的状态，我们需要双击对它进行使能，然后就可以进行记录触发方式Trigger Configuration， 然后数据记录文件 Login Field Configuration 的配置。还有一种方式是从 Analysis 下的 Login 中打开，在这里我们也可以进行 Login Block 模块的使能关闭和使能开启，也可以通过后面进行触发记录方式和记录文件的配置。也可以在这里新建 Login Block 模块。接下来我们先看记录触发方式的配置方式。我们可以右键 Configuration 打开该界面，在该界面中我们可以进行 Model 触发模式、Time 触发时间、Advanced Options 高级设置和 Manual Trigger 手动触发4个方面的配置。在 Model 中我们有4种模式可以选择，当我们新建工程时，系统默认的为第3种模式 Environment， 也是一种最全的一种记录文件的方式。该模式下，它会将系统开始运行的时间作为记录触发的时间，当工程停止运行后，也会触发记录的停止。我们常用的还有 Single Trigger 和 Toggle Trigger 两种。在 Single Trigger 中，只需设置一个触发条件，该模式记录的是该触发条件前后的数据。在 Toggle Trigger 中，可以设置一个条件作为记录开始的条件，也可以设置一个条件作为记录结束的条件。该模式记录的是2个触发条件前后的数据。在触发时间中，可以设置 Pre-Trigger Time 和 Post-Trigger Time 的时间，这2个时间的值就确定了 Single Trigger 中数据的长度。我们也可以选择勾选上后面的 Infinite Post-Trigger Time， 勾选上这个之后，前面设置的 Post-Trigger Time 时间将会失效。在高级设置中，我们可以设置出现几次 Trigger Block 之后停止记录的触发。在 Manual Trigger 中，我们可以设置一个按键来作为开始记录或者停止记录的一个触发开关，也可以选择应用上边设好的 Pre-Trigger Time 和 Post-Trigger Time 时间。记录触发方式就讲到这里，接下来我们看记录文件的配置方法。我们可以双击进行打开，在这里我们可以设置 Login 的保存路径，可以选择 Login 的名称格式，在后面的 Field Codes 下来选项中，可以设置它为按时间或按大小或者增量。还有就是 Login 的格式， Login 格式有以下几种选择，我们常用的有 ASC 格式、BLF 格式和 MDF 格式，其中 ASC 和 BLF 是面向报文的格式， MDF 是面向信号的格式。那 ASC 和 BLF 都是面向报文的，但它们的区别就是 BLF 会比 ASC 的格式更小一些。接下来我们进行一下实际操作。首先我们对2个 Login Block 模块设置成相同的触发条件，
全部设置成 single trigger， 以 start 为开始。pause 这个时间设置成5000毫秒，然后让它触发一次 trigger block 之后停止工程运行。然后将它们的路径保存在相同的位置。那第一个我们选择 BLF 格式，这个名称也设成增量。这个我们选择 ASC 格式。接下来我们打开 Trace 窗口，运行工程。可以看到它的时间戳在5秒时停止了。接下来我们打开保存的 login 文件，可以看到它们的大小，一个是 9KB， 一个是 2KB， 然后 BLF 格式要小于 ASC 格式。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们的内容，这个是到时间戳是到 4.9， 这个也是到 4.9。 可以看到我们保存的两个文件，它们的时间戳截止时间都是在我们设置的5000毫秒左右。关于 Login Block 模块的教学内容就展示到这里。如果您有更多问题，欢迎私信北汇信息。感谢收看。